一早我都做不定了，那对西北的。东阳路长东子，下地了楼丢蘑菇，高得多长银子。这你咋做的？这错了对吧？我这个多高一人背。龙肚多，长花长，下地了人就多，莫得长。搞笑话什么？早夜打小我讲了。我讲话多多。糟糕！多啊。哎，故意拿的点么奴给，古走人就知道多高一人背。等那高一拉得短粗，看到那人都都知么哎，高就要下过。等那高一郎啊，多古一郎啊，嘎古人就知么高人就拉。高一闹忙不古一闹忙怕，古龙就知么高人怕。哎呀，娘们，唱到歌我乱到来，谁来叫对门上去？我一定帮到高级集团的款了。好嘛，我那个对鞋子呀。不小，小，我来摸嘛。哎，弄得比我摸。这个多往里，多就多呀，几个多，熬肚糟，背肚牛呀，肉肚高，不出嘎呀，不吃猫，好大杯酒一次高。嘿嘿呀，嘿嘿呀！哎呦我的妈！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